We don't talk anymore. We don't talk anymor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ivi 药师。大家都有过吃感冒药想睡的经验吗？如果是在上班上课的时候想睡，真的很痛苦哎。但是感冒、鼻塞、咳嗽的症状也常让人怀疑人生，这时候就需要感冒药来缓解症状。但是感冒还是要靠自己的免疫系统来恢复，所以对症下药就很重要哦，避免症状没改善还多吃下不需要的药物。接下来我们就用感冒可能有的症状来将感冒药简单分类。血热镇痛常见成分为阿非他命诺芬，就是常听到的普拿疼。要注意，成人每日最高剂量为4000毫克。因为大部分的综合感冒药都含有此成分，也是很常见的止痛药，所以服药前请看清楚成分标示，避免重复用药导致药物过量哦。止咳药透过抑制咳嗽反射神经来改善症状。常见的成分有这些，要注意的是口汀因这个成分，长期使用可能造成成瘾性，一定要遵照药盒指示服用。还有2岁以下的小朋友不可以服用。化痰药刺激支气管的分泌细胞来稀释痰液，使痰液容易排出。常见的成分有挤鼻塞的成分，透过收缩鼻腔微血管来缓解鼻塞的症状。常见的成分有。因为跟血管收缩相关，有些人可能会有血压升高的副作用，所以有血压及心血管疾病的人避免自行服用这类药物。缓解鼻水也就是抗组织胺类药物，常见成分有抗组织胺药物，抑制组织胺作用来缓解流鼻水、打喷嚏等症状，会造成嗜睡副作用的也就是这类药物。所以要注意，如果服用这类的药物，要避免开车或操作危险机械哦。其他常见成分像是添加咖啡因，利用中枢兴奋作用来缓解感冒的倦怠感，也可辅助止痛。也会添加维他命类，帮助身体补充能量，维持健康免疫力。认识了这么多成分，我们来实际练习一下吧。我们一起来看看这盒感冒药究竟有哪些成分呢？下次不小心感冒了，需要购买感冒药的时候，就可以知道自己到底吃了哪些药，是不是适合自己症状的感冒药哦。如果只是感冒初期觉得喉咙不舒服，或是咳嗽导致喉咙疼痛，也可以选择购买喉片来缓解喉咙的不适哦。感冒大部分靠自身的免疫系统都能痊愈，所以感冒的时候记得要有充足的睡眠、均衡饮食哦。如果有下列情况，就要尽速就医了。市面上综合感冒药有那么多不同的成分，每个人每次感冒症状也不一定相同，还是建议购买前咨询药师哦。我是 Vivi 药师，我们下次见喽。宝贝，你嘴巴哦，阿祖。